到，再到，更大！我就是鱼肺水、裂皮发胀的胖大海，小小一颗就能充盈整个杯子。天然无噪，咽喉疼痛，噪过度，声音嘶哑，吸烟过多，咽炎缠身，喝我准没错。对于上火引起的便秘也有不错的功效，不过呢，我可具有一定的毒性哦，要见好就收，不可当做保健饮料或茶水长期饮用。胖大海雪梨羹，将五个胖大海热水浸泡，去皮去核，小火煮烂，加入切成小块的雪梨两个，等雪梨酥烂放入冰糖，小火焖煮5分钟，晾凉后冰镇饮用，对慢性咽炎、咳嗽等症尤为有效。